主席，各位同仁，请教一下部长。有请部长。哎，陈委员好。哎，这个部长你好啊。我把你的这个口头的这个报告稍微看了一下了哈。那我们今天其实在面对一个是不分朝野大家都非常关心的问题啊，就是怎么样在不管是在我们的这个法令的一个规范里头，或者是在我们的一个行政的一个措施里头，那怎么样去消除不同的这个族群啊，或者是种族之间的一个不平等或者是歧视啊？那国民党的孔文吉委员就提了一个所谓的一个反族群歧视法啊。那不同的在民主进步党的陈莹委员也提了一个消除一切种族歧视公约的一个施行法啊。那规范在不同的一个体系，那有不同的一个规定。那我们现行的一个规定里头，不管是在这个出入国移民法啊，或者是在这个部长在这个报告里头提到的，包括性别工作平等法、就业服务法、工作保障法、身心障碍权益保障法、老人福利法、性别平等法等等这些法令啊，还有这个移民法相关的这个规定里头有一些规定啊。那在刑法里头，在我们的所谓的公然侮辱跟诽谤等等这个部分呢，那当然都有已经有做一些规定，所以我们就现在就面临到说，在一个政策的一个选择里头，我们要怎么样穷尽所有的努力啊，把任何有关种族歧视或者是偏见或者是这一个相关的这事项啊，怎么样？在各种的一个法令，简单讲布下天罗地网，把这些所有的不平等都把它消灭掉。所以在法令上，我认为这个部分是我们行政部门啊，即使在1999年，当时已经检讨过说，这个没有另定专法的这个共识啊，这个不用另定专法啊，那其他去修改这些法令啊。那我希望说内政部能够在最短的时间啊，因为毕竟这个民主进步党它的一个执政的一个价值啊，是在于过去对于这些弱势族群，包括我们的一些原住民的朋友，包括这些我们对一些这个性别议题的一个关心，或者是其他等等这个事项啊，我觉得我们应该要站在一个人权保障的一个角度，重新把这些所有的这些法令，我们再做一次性的一个清查啊，那不同的这个规定或者任何的这种种族歧视也好，或者是性别歧视也好，这个我们再做一次的一个检查。那这个是彰显说民主进步党跟国民党执政不同的一个地方。那我们也不应该说把这些事情全部都交给我们的一个文官体系去做处理。我认为也应该有各种不同的，包括社会的这个团体、人权的团体共同来关注这些，还有或者是法律的一些专家共同来检视这些法律体系。我不晓得部长的看法怎么样。我确实委员所提的哈，确实有委员所提的，其实有关这个消除一切种族的歧视这一类的课题，国际上很早以前就已经有公约了，而且这个公约啊，以前我们还没有退出联合国的时候，我们都还有签署啊，那所以针对这样的一个公约的存在啊，整个公约的存在，我们就应该去设想说，这些公约对我们到底有什么样的效力，那我们要什么态度去迎接它。那其实我们一直很重视国际人权公约，我们这些普世价值，那台湾去做连结，所以也许过去也许曾经做过检证，但是怎么样彰显我们更重视这些，然后再进一步的去做检证那了解到时间也经过经过了一些时间，那我们怎么样去了解？也许是一件值得去努力的事情了。那个部长，我建议这样了大概是不是可以用大概半年的时间了把这些所有的这些法令体系，我们再做一次检查。那我就要举几个例子来跟部长做说明。就对你对一些种族的一个歧视，或者是对这些相关的这个相关的不平等或者是歧视行为的一些看法。我在美国曾经亲眼目睹过一个例子了那个部长，这个一个餐厅，那个服务生来，
黑人他把你安排到厕所旁边，白人他是坐窗户啦，啊，窗明几净的地方比较好的一个位置，啊，你认为类似这种行为是一种歧视的一种行为，就类似这种，这是牵涉、这是牵涉到空间时间。对，空间时间没有，就同一个时间，黑人进去都坐厕所旁，都位置都空的。就是说，空间时间跟方法、time space and manner 这方面所造成的不同的、的差别待遇。对，哦，那个差别待遇一定要有合理的理由去证明。对对对，我知道为什么白人是这样，黑人是这样，所以这个都有歧视的一些可能。我是举这些程度的一个差异啦，都有违反平等原则的可能。好，那我接下来举几个例子啊。马总统这个有录影带了哈，这个我不是乱讲的。马总统就碰到原住民的朋友，就讲到说，来，有声音吗？这个时间要把我扣掉了，没声音。嗯，这个马总统在视察西周部落的时候，他讲的话。啊。这个原住民，好，这个，好，这个简单讲，原住民听友当然不舒服啊。我把你当人看，我要把你好好的教育。这个意味的说，代表这个原住民是比较低于这些人的，还要需要教育的这一群人。好啊，我把你当人看。好，那接下来，国民党的中常委廖万龙在2011年五月的时候，为了让原住民族保持清纯，是否可限制原住民族跟他族通婚，确保原住民的血统纯正、以利文化的传承？下一章，他接受访问的说，现在有很多原住民已经不是纯种，是杂种。好，这两章哦，我讲结论。当时国民党说这些不是国民党的意见，国民党没有发表任何的这个谴责的一些讲法。哦，他说这个不代表国民党的意见。好，那接下来，好、哦。要求原住民青年朋友交互蹲跳。好，接下来，好，这个啊、这些在讲到这些外籍配偶的部分，在假如说我们没有花预算，我们没有伸出温暖的双手，我们在10年、15年后，他们可能成为台湾犯罪最大的一个中原。好，接下来，这个是郭冠英讲的话，台湾没落台八子。好，接下来，这个就是洪素珠他所讲的。这个所谓的中国难民说的这些讲法，好，那这个我就让部长有一个印象。我的问题是，这一些里面有很多是有歧视性的一些言论，啊，甚至有一些言论，它可能涉及到说以妨碍公共秩序的这种手段，啊，煽动对特定民众的一些仇恨，或鼓吹使用暴力或强制手段去对付。那问题就来了，这些有一些这些行为的一些样态，也许啦，我刚刚举的这个例子，餐厅也许可以行政法嘛，对不对？你怎么可以同样都有位置，那有色人种你把它排在厕所旁边，这个白人比较在他的认知里头，他就把它排到窗户旁边。好，那有一些是言语啊，他就说啊，反正我给你动这人，啊，我别给你告用。好，那有一些就说。啊，反正你台湾就是台湾，你就是台八子，被讲的人这些不舒服啦。那有一些程度是比较严重的，哦，他是鼓吹，哦，说这个台湾人，哦，是可能是比较低等的一种，这个怎么样？我们要用这种这个方式啊，煽惑这些其他人，啊，用这种仇恨或鼓吹暴力，或用强制手段去，你要去用这种手段去对付这些人。好了，那问题就来了。那这些行为处罚我们要规定在哪里？部长，一般的刑法，你的报告里头讲到公然侮辱、诽谤等等这个部分，这个都不适用啊，也许只是轻微的公然侮辱，也许啦，哦，或者是诽谤，但是他这个是涉及到一些特定的，包括这些对于特定种族的仇恨，甚至是使用暴力、强制手段要去鼓吹人家去对付他，你现行的刑法没有这些规定啊。或者他处罚的规定是一年以下，像公然侮辱，他的罪责是一年以下；这个诽谤是2年以下。那他针对这些特定的族群去用这种其他的这种方式，请问这些我们的法令规定怎么处？我确实是保护的法益哈，可能不一样。那今天是可能
A 市民跟 B 市民讲一些这一类的话。有一些情形是某一些行政措施本身可能就是一种没有办法正立的支持的差别待遇，甚至有一些法律的规定，因为规定的结果会造成有对族群或各方面的歧视，所以这有好多个不同层次的。对，那刑法上确实是有可能构成公然侮辱。对，刚才那个例子里面有一些就看具体的状况那但是基本上我们对于一个整个族群本身的侮辱或者这一些，也许就变成他没有办法他鼓吹这一种的民众用仇恨或者是用暴力的手段鼓吹他要去对付他，他这个虽然没有这个犯行没有暴力的这些，我马上结束，没有这些暴力的行为，他是用这种鼓吹的方式。这个其实在德国的所谓的这个刑法第130条有处罚的规定了所以我马上，所以我建议了其实我们的行政部门应该去把这些跟法务部，我们去把这些所有的这些样态，这些现有的我们刚刚所举例的几个样态，是哪一些是要放在行政法里头，哪一些是不是在刑法里头，包括说公然侮辱或毁谤的这个相关的一个罪责里头，是不是要定特别的一个针对种族歧视的，涉及到他可能以妨碍公共秩序，或者是用这一种煽动的方式这个用强暴胁迫要这散货这种要求用暴力或强制手段的这种侵害人性尊严的这个部分，我觉得这个可能恐怕在刑法上也有修法的必要，也许很多是牵涉到法务部的，对，但是就内政部有关的，我们来努力。所以我要求说，内政部是不是可以在半年内了，就这些相关的这些样态做一个法令的一个清查，做一个整理。就是就我们职权范围内的，我想尽量来努力半年内应该没有问题。所以我也要求说，这个其实应该你要去找社会团体或其他部会，这个大家一起来了，把它做一次检查。好，我们来努力。再回委员。好。谢谢。你主席有够派，你在讲，我拢给你讲。那个，我啉老啊，讲我爽。姚文智委员。